以赛亚书第12章，感恩的诗歌。伫迄日，你会讲：上主，我感谢你。虽然你有对我发受气，毋过你的受气已经煞，你有甲我安慰。看啊，上帝是我的拯救，我靠伊拢袂惊吓。上主是我的溃力，我的诗歌，伊一直是我的拯救。恁会对拯救的钱欢喜快乐唱水。伫迄日，恁会讲：着称赞上主，求叫伊的名，着对万民宣扬伊的作为，着宣布伊的名应该受尊重，着吟诗称赞上主，因为伊有奇妙的作为，着对全世界宣扬即个代志。恁锡安的子民啊，着欢呼，大声唱歌，因为伫恁中间的以色列神圣的上帝上伟大。